欢迎收看本期全球武器排行。近来，日本4架 XC-2运输机腾空而起的消息，让很多人再次把目光聚焦到了日本身上。一直以来，日本都极力隐藏自己的野心，但他们亮相的一系列武器装备已经将日本的野心暴露无遗。像这次提到的 XC-2运输机就不容小觑，全长43.9米，翼展44.4米，高14.2米的它，在运输机尺寸方面，直逼我国运20运输机。据悉，由日本川崎重工业公司研制的 XC-2运输机，用来替代日本在上世纪80年代交付使用的 C1 运输机。和 C1 运输机比起来， XC-2运输机最大运载重量约是它的3倍，达到了30吨左右。在中国没有运20运输机的情况下， XC-2运输机一度被称为亚洲最大的运输机。既然如此，有了运20运输机后， XC-2运输机还敢这样称吗？虽然全长47米，翼展50米，机高15米的运20在运输机尺寸方面和 XC-2运输机大差不差，但单凭最大运载重量66吨这一点，运20已经甩了 XC-2几条街，更不要说 XC-2在起飞重量还远低于运20。可见，不管从哪方面来说，运20都更胜一筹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虽然 XC-2运输机和运20没有可比性，但也是日本航空工业实力的又一次提升。尽管这些年日本航空业没有太大的建树，可他们一直致力于发展这方面的制造能力，甚至不惜花高价引进 F-35生产线，就为了哪天有需要的时候可以自主生产。这才是日本伪装下面真正可怕的地方，也是我们应该警惕的。